开始，天天笑甲规下晡。阮的笑亏是满仓库，剧情趣味是一步又一步，来又来又入来遮济，入来遮济，公娶孙，爸娶囝，翁娶某，妹娶兄。 小鸟你大听，阿公啊伫遮坐，阿婆真歹势，阿公啊对阿婆搁洗一个目杯，阿婆才知是阿公啊看天天开心，暗爽在心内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 天天又开心。今日要跟你讲的这吼，是足流行的。什么代志？大家拢想要来做这个代志。哦，尤其是小姐。啊，有什么话啦？减肥。哦，你这么真夯的、真热门的哦。哎呦，你减肥，你看前一开啊，一个哇，一个报纸有咧报啊，一个查甫135公斤。哦，减为着爱情减肥55公斤。哎呦，剩80。哎呀，爱55公斤，你甲算看。 那低点要肥吧，只有一半切55公斤啊，更厉害，看卖。哦，我做烟肠一寡啦，用卤的。拢肥吧，是要安怎卤啦？做猪油啦。你要做个烟肠，我才知影，啊，做了几啊斤啊？哦，足恐怖。重点伊讲有追到迄个女孩子。有啊有啊有啊！就恭喜恭喜恭喜！哎，人家有耐心嘛，哎，小姐嘛真介意啊，伊讲哦，给外面跳咧，但是有一部分就是咱啦，伊吼拢用跑步的吼，跑步的惊较会去伤到骨头、膝盖，啊，你用行路就较袂啦。对，但是重点是吼，伊若是讲无食药啊，啊，拢叫你有恒心用食谱方面，搁再加上运动，安尼来减肥才会健康啦。哇，你安尼讲着食药啊，真正复胖足紧。哎呦，迄副作用哦。对。若是复胖呢，有啥个会伤到心脏、腰肌，嘿，拢会呢。我记得昨仔你减肥的时阵啊，我就是真正过头都无食。哎呦，过午不食，真正。然后大概概女孩子你若讲要个少年，迄个代谢较紧，大概2个礼拜就可以瘦个3-4公斤是 OK。但是安尼惊胃会歹起来呗。是袂啦，因为我拢食水果。就是不爱食油粗的物件，就食水果啦，啊无就啉鲜奶安尼。但是每一个人体质无共呢。哦对，我以前吼，要一摆一天3公斤。一天3公斤，一天？我食迄个的老的啊。哎呦，迄某啊，足恐怖的啊！哦，我一天吼落超10桶摆啦。哎呦，恁国但是所以讲吼，要减肥一定爱用着较天然、较自然的啦。减食是挂我紧啊，但是我水果少咧补啦。对啊，上好而且还有营养师来调配，更较好。上好吃素啦，吃素有好多种啊，你不要乱吃啊。吃那个杉树啊，桑树好吃，不吃松树就不好吃，那个皮很厚很粗。卖听那冷笑话，卖听冷笑话，咱来看咱轻松更快乐的叫。哎呀！哇，你真正有够早就对啊！这已经拢扫到清气当当啊。嘿啊，啊你嘛莫遐客气，啊这个所在吼，啊我嘛用会着啊，啊我就较早起来吼，啊甲这拼拼咧，啊大家看了嘛较轻松。落来了。啊对啦，丽姐，啊公哥哥讲有较好。有啦，好诚济啊啦，就叫我去叫起床吼，啊讲食早顿啊，伊就起来咧刷牙洗脸。啊，好你加在，我是烦恼假呢呢，我想讲这空喙唔知要紧无。不要紧啦，不要紧啦。来，应该。哎，丽好早。啊，好早。哎，都上课呢。哎呀，差不多呢。哎，丽姐，我们来准备上课啊哈，你开讲，拜拜。丽啊。哎，今日我有跟迄个会长联络过啦。伊讲迄个菜啊吼，毋是干那摕伊一斤尔呢。规条面数节哦，摕到强要砍去，但是讲摕偌济啊，摕差1万外块尔啦。收哦，差不多叫逐间都叫要有摕着就对啦。你讲摕1万外块尔，好，我跟你讲，准做是摕1块吼，嘛是贼啦，嘛是偷啦。啊，毋过吼，这个菜啊，伊袂贪心啊，是讲吼，较输啦，
有人来吼来摕，啊你是查某囡仔人啊，所以你比较会较紧张啊，看到菜刀就会喜喜叫啊，你大声甲爱，我随来救你。啊，毋食咯，咱食多声呢。袂。查某囡仔人是安怎？做人是搁安怎？哈，上好伊就莫惹着我，无伊就栽苦。有影啦，有影在看。亲啊，你报告报告。老早呢？无简单的呀，两个搁无冤家了。我透早搁出寒单咯，是要来甲丽丽陪做阮哦。是啦，丽丽，歹势啦，昨哦，我是要讲阮人，无代无志去讲到恁群啦，真歹势，专工来甲你提醒的啦，歹势，来，这一点仔意思吼，来，请你收起吼。实在歹势啦，丽丽，即摆恁过啦，到底啦？加在啦，昨带去医生看啦，医生讲哦是无啥要紧啦，毋过吼，佫惊讲因为头讲迄个吼，毋知哪有震动袂啦，爱佫观察2工啊，若是无问题吼，就袂要紧啦。毋过即马佫整一位足大位的啦。晓咧，恁两个是咧安怎？毋是讲爱讲咧，食过几岁人啊？老翁老母安尼，一天干就安尼冤安尼吵，尤其是你。哦，是啦，你安尼哦，三不五时啊吼，安尼卡袂着吼，就迄支骨咧正大支安尼，撒咧就要对你咱落啦。倒一天万不离吼，若真正你着吼，若安怎样吼，你要哭无目屎？无法度啊！我嘛足气的啊！你都毋知影，阮即箍老狗哦，逐工来甲因朋友出去啉酒，拢伫我天光才转来呢。你妈水茫茫啊，工课拢无法度做啦。丽丽，你讲啊，我是毋是爱甲教示一下？你都明知影讲我无啥物兴趣，敢若爱吃淡薄尔。小我工课，你做人就做啊。我真生气呢啊！我就做死你，你就你我死就对啦啊！你拜托呀！你某甲你讲2句你就搁安尼倒去白吧，看起来吼，咱是人来受气，你讨赔条个。到底唔咩？我咧讲啥你啊？你大声咧！哎呦，好啦，我等下甲阮舅仔讲啦，讲恁两个都真有心吼，专工搁买物件来甲关心啊啦。我代志啊，紧转去做生意通趁钱。好啦，无阮来转啦吼。有老公说你，人群啊明明都无代志，你讲了到底，敢若袂输我讲一个变植物人呢？迄拢嘛是啊讲的啊。这后壁讲啥你啊？害我昨下紧张啊，宵夜拢袂记食。行了，带你啊！摆你后壁讲。这对啊，无，真正是来鼓吹啦。你鼓吹咧，来则你去学老讲无冤家尔，你又搁去冤家。一顿宵夜无食，毋知瘦几公斤呢。嘿，一姐，这敢是人讲的翁仔某小欠债哈？这可能就是床头拍床尾好吧？是讲才咧讲。那真是安尼哦，好礼加在。我现在还是单身贵族，我若欢喜往东就往东，欢喜行西就行西，无人管，无人会甲我干涉任何代志，拢免烦恼。有影，这是有影。那这当阵你的状况是安尼无毋对，你要安怎随在你安怎，你要做啥随在你去做啥。毋过你毋通袂记，搁一个吼，足我可怜的一个王小弟，学了棍啊。伊需要你甲照顾。若无请你甲我提醒吼，我可真正想袂起我顾阮这个小弟。这小弟真正是吼，有一天无互我烦恼。有影。安尼啦，随讲着伊就随发，啥物代志？已经来啦！这个敢若袂长囡，袂长恁的囡仔呢。得行啦。足好康的啦，人拢有子啊，通啊叫，我嘛要叫子啊哦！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我食饱啦，换你去食饭啦。要叫我食一个早顿。
啊，就一定爱喊甲遮大声呢。啊，我无发较大声，我惊你的耳孔包水饺皮无听到。恁姊啊，我吼耳孔毋若无包水饺皮，也无臭气啦，毋免喊甲遐大声。啊对啦，啊这吼拄食迄泡锅甲泡粿吼，啊专工要这等落吼，啊要来甲你会室的啦。哦。过听无？袂啊，好啊，拢好啊。哦。啊，兄弟啊，啊你出去你敢有去拄着糖糖？哎呦，关心我无？有啊，哎呦，糖糖是我烦恼的呢，我紧张的讲，你坐，棍头哥哥即摆安怎？头壳过会痛无？身躯过会痛无？心脏过会艰苦无？哦，你安尼是紧张噶，你敢知？啊，你安怎甲因啦？我就甲讲，哎呦，可怜哦，我头壳吼安尼个痛丢丢啦，啊，规身躯嘛痛，甲倒咧眠床，爬袂起来，袂顶袂动。啊！姐，你讲的敢袂伤严重哈？哎，你毋免空口，我无讲较严重嘞。糖糖免来烦恼，免来紧张，啊，伊会紧张，就表示有注重你，吼，啊有注重你，安尼你毋才看会出来讲他到底有没有爱你。安尼就知有没有爱我。哇，姐啊，你读甲真好，真巧，用这招赞。够道理真知。对啦，免今仔咱个咧学了啦。要安怎样啊？吼，来报答恁姊啊！这哦，姊啊，后摆吼，我若甲糖糖真正有结果吼，你后摆叫我做啥代志，一句话做甲到。哦，原来糖糖伫恁心目中真正这尔重要。好啦，做我姊的人，无爱甲你计较这啦。哎呀，腹肚咧枵啦，啊，我入来食早顿。啊，你著咧店甲我顾好，我咧早顿若食完吼，我著爱搁洗被单，啊圈内底，哦，工课是坐甲敢若猫仔毛咧，顾好。好啦，我知啦。啊，有代志再甲我诶。知啦。哦，阮姊啊，一个无红啊，只敢细细念啊，敢若查人咧。哎，是讲哦，人讲啦，查人教话讲亲家啦，安尼嘛是好啦。嘿，人咧讲患难见真情。我受伤的时阵，糖糖会来关心我，表示讲哦，对我有意爱，安尼我的机会愈来愈大，局势对我愈来愈有利啦。奇怪诶，啊，都拄只困饱尔，即摆可要好困。嘿，无怪人常咧讲，食饱困，困饱食，困饱困，搁食饱困，困饱食，哦，来真正啊，无好啦。无创啥，无啦，加减仔强，我懵倒嘛好啊。哦，那会遐吵啦，哦。哎呦，你什么事啊？擦，别走，擦啦，不要擦咯。牛啊，你是搁咧教我嘅？哎，我话较大声声，还是走着。那是啥物代志啊？啊，你有看到我棍啊无？我伫内面无注意到。我嘛是入去咧饼内底啊，啊，就交代伊讲店顾好。我听到大细声，我连准讲我棍仔咧讲完，加一个出来看，我有搁无看人影，啊，无走去找你是走去倒？无来甲伊斗找讲诶。哦，无再麻烦你啊。哎，奇怪咧。哟，棍仔，是屁声梦啊！查啦，你别走！哦，叫你别走，你给我走！你这么有无？你会使别走，笑的，你真是笑的。好，你给我走！你别走，你给我走！我你别走。别走！哪里别走？这玻璃。好，是
是菜脯你莫互我掠着，你若互我掠着，我学着上一步，两只脚甲你拗断，然后甲你插对尻川落。又搁跳，满天穿金条，要三无半条。我当你讲摇啊，过来摇啊！抬头看见天边迄粒星，奇怪，迄个敢若困啊？咁奇怪咧啊！啊，厝内面好唔困，啊走来讲咧困啊！困啦，困啦，起来啊！啊，唔当爱厝困，困啦，起来啦，困啦，困啦，起来啦！哎呦呀，我会死啦！哎呦！好啊，哎呦，爱哥敢是声调哟，就注意的呢。是啊，我足疼的啊，你拢唔知，我若安尼爱出声，我才会袂记你头疼啦。哎呦！快点打，快点打！你嘛小拜托的，哎呦型的，哎呦，迄敢若，哎呦，后头伤含去啊啦！是啊，我阮姊仔上无良心，你上无同情心的。我破病人呢，你无甲我安慰过，咧怪我，你唔是人啦，你啦。你嗰个哀的哀声，敢若吼人个歌厅吼伫咧唱歌共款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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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若逐个病人像你安尼，敢若唱歌共款，啊，规个病医就敢若歌厅咧。敢若好唱团。是讲哦，好佳彩，我为讲啊过咧。啊，若无哦，凡说恁困啊，还佫倒伫咧讲咧。队长啊，讲则咧讲啊，迄个死贼仔宝吼，安尼透早透夜，我就出来咧偷摕物件，愈来愈唱秋呢，讲正经。是讲哦，头家娘，啊，你安尼损失差不多偌济啊？3000外块有咧。3000外块。我看吼，咱一定爱想一个办法咯，甲迄个贼仔撞着。啊，若无哦，咱即个民宿这哦，凡说定定去钓贼头哦。这一定要想一个办法。啊，毋过吼，即摆真正学落群啊，你无简单呢。你家己一个去掠贼仔呢，佮直甲对哦，真正拍爆啊啦，拍爆啊啦！莫甲我拍爆，莫甲我拍爆！我是袂记你头仔惊哦，我怪甲摕物件抢住，我倒咧捉出去。我若知影过要甲我讲，我就唔敢捉啊。是讲好了佳哉，这个贼仔吼无牙穿牙刀啦，若有吼，即摆你毋是倒伫遮呢，你是倒伫家护病房。家护病房也无要紧，我是惊直接倒去太平间。囡仔老袂讲话咧，真过来。你这2工啊吼，你有运气摆到这落型的，无吼安尼啦，今2工吼，才带你来庙拜拜，改只运的吼。好知啊，若要改运哦，食猪脚面线啦吼。生意你咧爱好高啦，来啦，你家己有咧，啊上量就要搁小退起去哦。我来买猪脚哈。好，你去买中科吼，中科较无油啊。这泡过的声是泡错过，你也泡叫啦，叫啦，姐，哎呦，无啦，你过来泡，你啦，你好，你慢走。哎呦，泡手啊！你好是好用的，有话好好讲嘛，冲棒好无？系啊。哎呀，今仔日啊，啥物人来讲就讲无情啦，死老狗你啊哈！好啊，你若无安教训一了，你绝对唔走啊！你又搁着啊！有够衰，含一日才有代志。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。错乱爱情算甘甜，五种气味哦。若听一句我爱你，满面是红记记。拜托，你即摆三个人哦，即摆要讲俗语呢。对啊。你哪会讲为遐什么错乱的滋味？你讲就知嘛。哦，有影，人你讲哦，今日俗语就是讲爱情的热度
唱到6月4天的火烧部。哦，这什么意思啊？这个意思讲，迄个热度啊，亲像6月天的火烧部，烧不稳，热不稳。啊，不过吼，这个热度过了就冷起去啊。袂啦，爱个一起的，永远就是热恋的。足好的啦，迄是较无可能的代志。你经验过？但是我感觉吼，暧昧期比较好玩。暧昧时就是讲，譬如讲我对哥哥淡薄的意思，啊，我嘛感觉哥哥对我有意思有没有？啊，无就传个简讯啊，是啥讯吼？啊，你就想要知影讲他是不是真的喜欢我？迄种感觉较趣味啦。这个《孙子兵法》内底有写叫做欲擒故纵。啊，对，喂，我敢若要绑，我敢若揪下安尼。啊，有诶吼，你爱走力，走你伫个力，啊，伊做呢？你家力，你做呢？到尾莫家力。啊，就是安尼啦，太容易得到的东西就不珍惜的丢啦。我讲你这查甫人，你这就无良心的。啊，这嘛是咱的心理都安尼就对。咱若得袂到，你会想要得到安尼。真的，真正爱安尼嘛，唔通安尼啦。唔是，迄是以前啊，即摆袂啊啦。即摆死岁啊，对无？无可能。系啊，纯在牛车啊，蒙晒尔。啊，那你就看，啊，你嘛是个单身蜡烛嘞啊！单身蜡烛，系啊，单身贵族啊，你有机会啊！我有机会，今日你去给我找一个有钱有闲不用有力。哦，意思讲，不要开玩笑啦，财产较济嘞，啊，身体较歹。开玩笑吧。有影人在缘分啦。对啦，真正是爱缘分啦，重点是去维持互相吼，那种生活情趣。那有等到。感觉讲，对上眼，然后真的是蛮喜欢的，真正爱用真心去对待啦。哎呦，时间过得就紧的呢，咻，一个30分钟又过去啊，要搁跟恁讲再会喽。咱今日天天又开心，祝福大家恋爱拢会当成功，天下间所有有情人拢会当啊，终成眷属。是你无愿意，也是不得已。才会无缘来分开，四个秋天，风吹心寒冷，思念像雨落呀落袂停。无过的中秋，搁再阮斗相情。为何爱恁的心对阮这无情？甘愿为爱牺牲，向天来证明，可惜真心亲像秋月残。